妈妈，千万不要告诉哥哥你给我零花钱了，不然……七宝，你不要误会。没事，我没有误会。妈妈，我想买一个玩具总动员的发带，你可以给我一点零花钱吗？不行，可是我真的喜欢很久了，你就给我买嘛。说了不行。好吧，那我自己攒钱买。哇，我的发带到了，好漂亮！妈妈，你太贴心了。你说什么呢？我喜欢很久的发带，你却一直不给我买。但小圆子不管要什么东西，你都会满足他。哥哥不是那样的，我都看到了，妈妈偷偷给你钱，让你去买喜欢的东西，而我想买的却要自己攒很久。哥哥，你听我解释。妈妈，你可以再给我一点零花钱吗？你要钱干什么呀？哥哥喜欢玩具总动员的发带已经很久了，我想买回来给他一个惊喜。妈妈，千万不要告诉哥哥你给我零花钱了，不然……我让妈妈帮我保密，是因为我想给你一个惊喜，这是你最喜欢的发带，快戴上试试吧。我还以为是妈妈偏心，对不起，是我误会你们了。你和小圆子都是我的宝贝，我当然都是一样爱你们呀。谢谢妈妈，谢谢小圆子。